所以我现在是不是要回去素琴大桥啊？不对，素琴大厅，我要先回到最最远的那个素琴大厅那边啊，好远哦！哎，谁在哼歌？没事没事，不要吓自己。这个不是那个裸体的女人吗？你要干嘛啦？看这里是要跑是不是？不是啊，主角不是女的吗？这家伙怎么那么有兴趣啊？敢知道跑到哪里去？谢谢你，刚刚虽然的记忆非常短暂，但是我已经永远把它保存在我的脑内中了。他还在后面追啊！脑内记忆体快速保存，可能有的女有的人听不懂我们在讲什么，只有男孩子才知道的。我在哪里啊？我是不是应该沿着电线跑？我是不是啊？不对，我绕一圈了啊！路嘞？他还在追，别再追了啦！我屁股没有糖给你吃啊！吟游诗人开技能，用竖琴砸，直接竖琴往他头上敲下去。哇！不要！桥嘞？我怎么没看到桥？桥不是应该在这边吗？还是在这边？我迷路了。屁股有糖吃，听起来涩涩的，没有好不好？这里吗？不是啊，我完全迷路了。然后那个痴女就一直追着我的屁股在跑。这不是恐怖游戏吧？这是哪门子的欢乐游戏啊？完全找不到，我找不到我刚刚来的桥。啊，这里啦！对啦，我要到了啦！这里，我想起来了，因为边边有那个嘛，有栅栏嘛，啊，这里啊，对。哦，记录了。他自己不见了还在追，别再追了，他不是不见了吗？不要追了啦，他不是已经独挡自己消失了吗？冲动的力量，冲动的 power 啊！我到了啦，这里。钟楼嘛，不见了啦！我是不是只要离开那座桥，他就不会追来了？啊，那个唱歌的声音就是那个痴女在唱歌啦！战斗的声音啊，怎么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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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？这个还在？那到底想怎样？
赶快赶快，脑内保存。啊，死了，死了。啊，那个到，不然那里到底要怎么样？把桥拉起来吗？不要让他过来。啊，这里啊。拿琴看看。啊，没有啊，我刚刚想说，既然都已经被追了，算了，就干脆看个够好了。结果这里到底要怎么过？一直跑。这个叫什么钟楼吗？我有需要弹东西吗？一个眼睛。一个舌头，先跑啊！那个痴女一直……哦，啊，跟刚刚一样，要献祭祭品，对不对？刚刚是火跟血，现在是要眼睛跟舌头。然后刚刚下面的字幕是跟我讲说，你的兄弟已经不需要了。意思就是说，叫我去把我死去兄弟的那个眼睛跟舌头啦，是不是？啊，那个痴女就一直追着我的屁股跑，可以不要再追了吗？哎，好像没有在追喽。不过还是离那边远一点好了。现在要来拿卢卡斯的眼睛跟舌头啦，因为竖琴需要升级新能力，必须要有新的祭品啊。哎呦，还看一下，哎，这女角的力量也太大了吧！好恶哦！又，你没有看到左下角拿到那个舌头的样子吗？还在追？那不是舌头吧？那是阔鱼吧？等一下，那个女的还在追。啊，追一下她就不见了！赶快，赶快！不是火柴，祭品赶快放上去！我要赶快结束这个游戏，赶快把这里结束。哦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发现我离开那个女的一段距离之后，她就会不见，所以我现在要去这里啦，要回去。我现在回去搭船啊，是不是？他叫我播音乐，然后那个什么啊，这里他说那个什么渡船人就会知道是我们自己人，他就会来了。赶快回去搭船离开这个地方。那个痴女太久没看到公的了，现在看到公的就一直追。大兵害怕了。我当然会害怕啊！一般正常女孩子才是我们要的，好不好？但遇到痴女，你受得了？我是无法接受这一类的口味啊，太重了。监护人啊，是不是在这边？渡船口在哪里？这是哪？啊，不是，这是摊方的地方啊。
看，在我左边，好近，好近。啊，这边对不对？啊，这边啊，这边啊。用火柴跟他单挑，不行啊！我火柴要来照明用的，没时间拿来烧这家伙。哎，不是吧？我还要冲到桥前面，然后还要在那边播音乐，谁有这个时间啊？不过想到这边，眼泪又默默的从眼角边流了下来。欸，我要是在现实中有这么受欢迎就好了。竖琴，那旁边有那个啦，旁边有一个圈圈的符印啊，这个，所以要播这个，我看一下哦。So, 向上嘛。嗦哆啦西嗦发嗦，成功了，船要来了，哇！有什么？哇！哎呦，刚刚那个家伙是在干嘛啦？啃鸡爪是不是啊？台中名产鸡爪冻。我有拿竖琴吗？有啊，在我手上啊，在这边啊。船呢？不会吧？这个东西就是船。你真的是当我没读书，还是我是乡下来的？哎，干，还真的哎，它开始移动了。好吧，算了，我没什么好讲的啦。至少是全自动的，好不好？至少不用自己动手滑，这一点就赢了，好不好？啊！等一下，我想起来了，刚刚那些变成树木的人会讲话的那些人，对不对？他们手上不是都有红红的吗？看他们是不是灭村的原因是因为他们被咬，然后变成树啊？是不是？我是不是猜到了？啊，干，果然开始身体出现异变了。啊，真的啦，被我猜到了啦，要变成树了。我跟你讲，以后再遇到那种森林哦，或者是山上遇到那种山老鼠哦，我跟你讲，他们偷砍。偷砍树有没有？然后那些漂流木啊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遇到山老鼠哦，我们都不用施法来解决，直接抓那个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痴女有没有？来咬个几口这样子。哎呀呀！他干什么？这是干嘛？拉小提琴。看起来很痛啊！他知道我被咬啊！减轻我的痛苦。啊！他要我给他竖琴，然后他是不是会帮我，让我不会变成树？Och ge den till mig. Så ser jag till att du blir skonad från det som annars väntar dig. Om jag vore du, skulle jag inte vänta för länge. 欸，你没有看到吗？他张开嘴巴的时候，里面是绿绿的。欸，你没有看到吗？他讲话的时候，嘴巴张开是里面好像有绿光。欸，那个拉小提琴的那个家伙，他是不是台湾人啊？他已经是说话机
吃太多了，嘴巴才会变成那样。那、啊、现在咧啊，到了，所以他要把竖琴给他，然后他就可以解决我的手上的这个诅咒，是不是？我记录了，没关系啊，至少来到这边已经没有那个痴女了，好好很多了，留下爱的印记。哎、欸，那里又有东西要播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先在这边看一下。警告消费，禁止入内。奥丁的选择啊？这是翻译上有问题吗？还是为什么看起来那么熟悉啊？这是什么？我们要进去餐厅里面，他说警告，进来必须要有低消这样子，每个人都要低消。那里有红红的哎、欸，那是开门用的啦。诅咒给予了敏锐之吻，毒素在血液中漫游，腐蚀了灵魂，扭动骨头，沉入土中，最后变成一棵邪恶的树，忘了你是谁，永远成为了他的奴隶。啊，你没有看到那个画吗？就是在讲主角被咬啦，被咬会变成树啦，跟我猜的一样啦。因为我们仔细看那些树上，他们的手的地方都有红色的齿痕啊。嗯、你没讲，我还以为那个裸女在吃鸡爪洞哎、欸，龙的符号。哎，这个其实他可以把符号换成阴影吗？换成阴影，我看更快。说。朝下的符号，说、朝上，手都拿起，手把手，成功了。手都拿起，手把手，那是怎样？我可以开门了。啊，符号不见了，然后咧？我怎么没看到什么门开了啊？我先回去看这个。啊，他是说那个家伙啦，就是演奏小提琴那个啦，说引渡人把这个世界带来了黑暗啦。他不是这只手被咬，这还有一张纸。啊，没有啊，这一样。告诉你，进入本餐厅需要低消。救命啊，这一个需要龙的符号，然后这一个需要在他们看守的地方，我会发现另外一方太差了。我决定了，我要把那个符文的每一个旋律都记起来，要不然每次都还在那边看太麻烦了啦。我记一下啦。三角形的是瑞西手拉手，好，成功了。然后嘞，啊，
成功没有给我一点火柴之类的。这是我要在这个地方这样子寻找符文啊！有了啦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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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里怎么有一个？你没看到吗？有一个小鬼的石像哎、欸，太黑了啦，可能看不到。我把那个符文收集完之后，新的符号就出来了。看一下，拉瑞多西拉，是吗？啊，播错了。拉瑞多西拉，而且这个音符也不是全部都白键呢，它也有黑键呢。等一下，我怎么感觉这里怪怪的？啊，那前面那个符文，你必须收集到两个，它才会出现通关的新旋律。然后你就要在这个超黑的地方找。看，有巨人啊！那个声音是巨人的声音。他是不是在暗示我？暗示我这个地方有？没事。没事，没事，不要自己吓自己。他在暗示我这个地方有巨人，然后我必须在他离我一段距离。啊，看到巨人了，在那边，有看到吗？在那边。然后我还必须靠近那个符。我还必须靠近那个符号弹，有看到吗？在前面巨人啊，在那边啊，奇形种啊，应该不会被吸引过来吧？哎，我不一定要靠着符号吧，这样弹也可以吧？不就还好？我有把符号对应的旋律记起来，要不然我还这边边看符号边弹，疯了吗？这被咬死了吧？看，不就还好？我有记起来，斯巴拉西，赶快，还缺一个。还缺一个，而且这个 BGM 也太高能了吧！一直咚咚咚咚咚，声音从前方来的。那个巨人不是在那边吗？他们为什么会传送？哦，看到了，前面有红红的。哎呦，巨人过来了，有声音，脚步过来了，赶快先离开那边。还是说这个地方根本不止一只巨人啊，有好多只啊！这是怎样巨人的窝吗？吵死了，在那边咚咚咚咚，在这里弹可不可以？我已经到了，我已经够近了吧？我可不想过去，直接在这边弹。看，过来了，有看到吗？在我前面。我在树后面啊，你看不到我。看他在走路，荧幕还会晃哎、欸。有看到吗？刚好月光有照到他。那个巨人走路还会晃，你这样哪有心思去弹那个竖琴啊？这样可以吧？我要弹了。
在哪里啊？干一人一紧张，突然忘记要谈什么。啊，弹错了啦！再次。怎么了？为什么不行？太远了，是不是？这样够近了吧？这样够近了吧？赶快，赶快，手都拿起手把手。啊，对啦。太远了，他没有反应啊，要近一点啊，可以去开门了，可以去开门了。你近一点，你近一点才会有好像那个共鸣的声音啊，没有共鸣的声音就代表离符号太远了啦。要看着符号呢，啊，看着图案啊，没有，他要离图案有一段距离，太远，太远他收不到啊，在前面。那个巨人走路画面都一直晃哎、欸，哎、欸、够了哦，调查兵团嘞、欸，有没有在做事啊？我在前面，他在门那边晃来晃去啊。而且这个很麻烦，你还要离，你还要离，离图案够近，你弹才有用。在哪里？离开了吗？离开了吧？离开了吧？我要躲在这边弹，我要躲在这边弹，这样够近了吧？够近了吧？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来了，躲一下，躲一下，躲一下！我不在这边，我不在这边，我不在这边。他走过去了，他走过去了，赶快趁现在赶快弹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忘记符号了。法瑞老瑞手，哦，开了，开了，开了！宝宝呀，赶快开呀！好，干糟了，有噪音，糟了糟了，他是不是追来了？干有噪音啊！哇，吹过来了，赶快走！开门太大声了！哇，成功了！那开门太大声了啦，奇怪奇怪。报告兵团，今天全部特休，你少在那边。最好没有轮班。哎、欸，哦，我的火柴不是用完了吗？还是因为有读心的地图，所以就送我火柴了。检查火柴，空的，唯一一只。刚有没有记录？刚有记录吧？是不是有记录？哎、欸，我们今天玩到这边就好了啦，好不好？我觉得差不多啦，一个段落。原本今天还以为玩得完呢、欸，因为上次就直接九章直接玩到第四章，我还以为今天也会直接结束。嗯，好啦，不然我们今天停在这边啦，下一次应该可以玩完啦，我觉得应该可以吧，应该不会那么久吧。看一下，我们今天干好黑哦！我们今天拿到了竖琴，得到了两种新的符文能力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里两种不同的符号符文，三角形跟圆圈啊，然后。上面就是法索拉西哆瑞六个音，
而且他这个法索拉西多瑞不是黑键，钢琴上不是有白键跟黑键吗？白键就是原本的音，黑键就是有升有降。它这里面不是全部白键呢、欸，它还有黑键混杂在里面呢、欸。